作為戰機界備受爭議的話題製造者， PPT 上吹得神乎其神，現實中卻連首飛都一拖再拖的虛空五代機。這就是俄羅斯蘇霍伊設計局開發的代號絕殺，正式編號蘇75的單發輕型隱身戰鬥機。最近幾年，關於這架飛機的傳聞可以說是滿天飛。有人說它是俄羅斯重塑空軍榮光的秘密武器，也有人笑話它不過是蘇霍伊用來騙經費的航空模型。尤其是2026年5月的時候，網絡上突然瘋傳一堆所謂的高清首飛照片，說蘇75已經在俄羅斯某個神秘基地悄悄飛上了天，一時間整個軍迷圈都炸開了鍋。那麼問題來了，這架宣稱只要3000萬美元就能把 F-35拉下馬的低成本隱身戰機，究竟是真的已經暗度陳倉飛天成功，還是說這只是一場利用影視技術合成的輿論煙霧彈？這個看似矛盾重重的項目背後，到底隱藏着俄羅斯航空工業怎樣的求生掙扎？今天我們就順着蘇霍伊的設計圖紙和背後的灰色供應鏈，來扒一扒這架絕殺的真實底牌。要聊蘇75，咱們得先把時間往回撥一點，看看俄羅斯空軍骨子裡的那個單發輕型機執念。說起蘇聯和俄羅斯的戰鬥機，大家腦海裡首先浮現的可能都是蘇27、蘇30、蘇35這種體型龐大、長着2個大引擎、威風凛凛的重型戰鬥機。確實，在冷戰後期以及蘇聯解體後的很長一段時間裡，俄羅斯空天軍幾乎把所有的資源都砸在了這些重型雙發戰鬥機上。至於輕型單發戰鬥機，似乎早就被他們遺忘在了歷史的角落。但其實，在冷戰時期，真正支撐起蘇聯紅色領空數量優勢的，恰恰是那些看起來不起眼的單發輕型飛機。其中最代表的典型就是名震天下的米格21。這家伙結構簡單，造價便宜，維護起來容易的就像拖拉機，可以說是把性價比和數量優勢發揮到了極致，在全世界賣出了上萬架。後來的米格29雖然變成了雙發，但依然承載着前線輕型戰鬥機的定位，負責在重型機後面敲門棍打配合。可隨着蘇聯解體，俄羅斯兜裡沒錢了，米高扬設計局也日漸沒落，導致俄羅斯空天軍的輕型機梯隊出現了嚴重的斷層。米29一天天變老，而空天軍的軍費只能夠維持蘇30和蘇35這種重型機的更新，這就帶來了一個巨大的尷尬。在現代防空網越來越密集的戰場上，拿幾千萬甚至上億美元一架的重型双發戰機去執行前線巡邏、填地或者低價值任務，不僅用起来肉疼，一旦被地面防空導彈打下來，那損失簡直能讓軍方高層吐血。於是俄羅斯空天軍急需一個現代版的米格21，它不需要像蘇57那樣全能昂貴，但必須具備隱身能力，造價要便宜，維護要簡單，數量上能迅速補位。這就解釋了為什麼一向只做重型機的蘇霍伊設計局突然破天荒地搞起了單發輕型戰機。不過講到這裡，咱們得揭開一個塵封的行業秘密，這個代號 T75 的單發項目其實並不是蘇霍伊完全從零開始畫圖紙搞出來的。行業內部的人都知道，這個方案的底層技術框架和啟動概念在很大程度上是直接繼承自米高揚設計局在2014年前後開展的單發輕型戰機預研成果。那時候的米高揚已經快揭不開鍋了，雖然手上有不少好方案，但根本沒有資金去推動工程實現。後來俄羅斯聯合航空製造集團在內部進行資源整合，把米高揚積累多年的單發輕型戰鬥機科研成果一股腦打包交給了兵强馬壯的蘇霍伊，由蘇霍伊利用先進的數字化設計工具對其進行深度的重構、包裝和工程實現，這才有了後來的蘇75絕殺。這也是為什麼你在這架飛機的身上隱隱約約能看到當年米格戰機那種實用緊湊的影子。在宣傳中，俄方也毫不避諱地稱其為現代隱身版的米格21，因為兩者的核心哲学是一樣的，用最便宜的價格辦最难的事。了解了蘇75的出身，咱們再來瞧瞧它的長相。這架飛機的外觀設計可以說是把為了省錢而妥協和為了性能而拼命這兩種思路硬生生地擰在了一起。在普通人眼裡，一架合格的隱身戰鬥機應該長得像 F2 或者 F35那樣，線條流暢，四平八穩。蘇75絕殺長得相對特立獨行，它最怪異的地方就是那個長在機頭正下方的大下巴进氣道，這個專業術語叫無負面層隔道超音速进气道，英文縮寫就是大家常聽到的 DSI 進氣道。蘇霍伊為什麼要用這種大下巴設計？原因很簡單，為了省錢和減重。傳統的超音速進氣道裡面有非常複雜的機械調節斜板，還有專門用來排除機身表面負面層空氣的管道和阀門。這些東西不僅重量大，造價貴，日常維護起來也極其繁瑣。而 DSI 进气道相當於在进氣口設計了一個經過精確計算的鼓包，直接用物理結構把負面層空氣分流出去，裡面沒有任何活動部件。這樣一來，不僅省去了大筆的機械製造和維護成本，
機身重量也直接輕了幾百公斤。更重要的是，這個大下巴正好把發動機旋轉的葉片擋在了後方，讓雷達波無法直接照到發動機的葉片上，順便解決了前向引伸的一大難題。除了這個大下巴，尾部的設計也極其激進，它沒有傳統的水平尾翼和垂直尾翼之分，而是採用了大角度外傾的傾向微型尾翼。這種設計兼顧了方向舵和升降舵的功能，不僅少了2片尾翼，減少了機體阻力和結構重量，最關鍵的是它幹掉了垂直尾翼與後機身連接處的那些直角結構，而這些直角正是雷達反射的天然放大器，没了它們的側向和後向引伸能力得到了極大的提升。不過講到這裡，細心的朋友可能會問，單發飛機用這種微型尾翼在低速或者大角度飛行時，控制力矩不夠，容易失控怎麼辦？為了解決這個致命缺陷，苏霍伊不得不请出了他們的壓箱底绝活，那就是三维推地矢量技術。计划搭載的發動機是俄羅斯最新研制的代號產品30，單台最大加力推力高達大約 161.9 千牛，不僅動力極為狂暴，推重比在全加力狀態下能達到 11.4比1。最重要的是，它的尾噴管是可以轉動的，當飛機在空中做剧烈機動，或者在低空慢速飛行導致微型尾翼氣流不足，無法有效控制機身時，發動機的尾噴管就會根據飞控系統的指令，直接往不同的方向噴氣，用引擎的蠻力來強行推使機身轉向。這不僅彌補了氣動控制面的不足，還賦予了超遠一般單發飛機的超機動能力。不僅如此，蘇霍伊在2023年底還申請獲批了一個非常科幻的專利，叫做模塊化可更換座艙系統。這個技術簡單來說就是像讓玩樂高積木一樣，機身的中後段和翅膀是不變的，但最前端的機頭可以根據任務需求隨時拆卸更換。如果你需要執行常規作戰任務，你就裝上單座的有人駕駛機頭；如果你需要帶着一堆無人機去打群架，就換上並列或者串列的雙座機頭；而如果你需要執行高風險的自殺式滲透任務，直接把座艙蓋拆掉，換上一個流線型全密封的無人駕駛機頭，讓機載 AI 和戰術數據鏈來控制飛機。這種設計概念把飛機的多功能性推向了極致。在生產線上，工人只需要生產一種標準的通用機身，就能同時滿足有人機、教練機和無人機3種機型的裝備需求，生產成本和供應鏈壓力再次被拦腰斬斷。既然把自己標榜為高性價比的代名詞，那它在市場上最直接的競爭對手，毫無疑問就是美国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的 F-35A 閃電2。那麼，當這架俄式絕殺遇上美制聯合攻擊機，雙方各有什麼底牌？首先，咱们來對比一下硬核的動力和飛行性能。F-35A 搭載的 F-135 發動機雖然也是單發界的怪獸，最大加力推力能達到191千牛，但因為 F-35本身長得比較臃腫，這也是 F-35A 外號叫“肥電”的原因。它的空重偏大，導致其整體推重比並不算突出，最大飛行速度只有 1.6 馬赫，而且不具備超音速巡航能力。想要超音速飛行，必須開加力，就會像潑水一樣消耗燃料。而由於採用了極度簡化的氣動布局和輕量化結構，說蘇75最大起飛重量控制在26噸左右，配合推重比極高的 AL51F1 發動機，不僅最大飛行速度能達到 1.8 到 2.0 馬赫，最重要的是它在設計指標上具備 1.8 馬赫的超音速巡航能力。這意味着它可以在不開加力、不暴增油耗的前提下，長時間進行超音速奔襲，在截擊任務和快速響應能力上，在直面上無疑是佔據優勢的。其次是大家最關心的成本問題。F-35A 雖然已經進入了大規模量產階段，價格有所下降，但目前的單機出口價格依然要在8000萬到 1.1 億美元之間，這還不算後期高昂的保護費。而在使用成本上， F-35A 每小時的飛行成本高達 3.3 萬至 3.5 萬美元，一般的國家根本飛不起幾次。說蘇75 Rostec 官方給出的預估出廠價格控制在驚人的2500萬到3000萬美元之間，這幾乎只有 F-35A 的1/3，甚至比薩博、鷹獅這種4代半戰機還要便宜。在全壽命週期的維護成本上，俄方測算的單次飛行小時成本僅為4500到8000美元。對於那些預算緊張但又極度渴望隱身能力的國家來說，這個價格確實具有毀滅性的誘惑力。然而，天下沒有免費的午餐，便宜的背後是無法回避的致命短板，那就是系統成熟度和材料工藝的巨大差距。F-35A 從首飛到現在已經積累了超過10年的全球多國服役和實戰數據。它的隱身塗層雖然嬌貴，但工藝極其成熟。它的 APG-81 有源相控陣雷達和分布式孔徑系統 DAS 已經在數千個節點組成的網絡中被反覆驗證。而蘇75無論怎麼標榜自身的優秀，也不得不承認這些所謂的好處目前還處於 PPT 和樣細的階段。雖然繼霍米羅夫研究院宣稱蘇75的雷達算法大量複用了蘇57所配備的雷達技術，但由於俄羅斯在低成本 AEC 雷達以及大規模發射和接收組件制造工藝上，長期面臨產能與成本控制瓶頸。
他們能否在3000萬美元的單價裡塞進去一套真正好用的高分辨率的有源相控陣雷達，還要打上一個巨大的問號。更不用說 F-35A 背後是一個由多國聯合、擁有強大資金和技術支撐的全球維護網絡，而蘇75在核心技術和軟硬件生態上依然面臨着極大的不確定性。聊到這兒，咱們得把視線從天空移回地面。自從俄烏衝突爆發後，北約对俄羅斯實施了堪稱史上最嚴厲的產業和金融封鎖，而這對於高度依賴先進材料和微電子元器件的俄羅斯來說，不亞於一場溫水煮青蛙的災難。制造一架隱形戰機需要極其苛刻的工業條件，比如雷達锡箔涂層的精確固化，需要温度控制精確到個位數的工業熔爐，而高頻 AESA 雷達芯片的加工需要先進的半導體原材料和高精度5軸数控机床。在制裁實施前，俄羅斯可以通过正常的国際貿易渠道合法进口這些設備和原材料，但制裁之後，這些大門被徹底焊死了。雖然俄羅斯通過複雜的第三國空殼公司構建了一張極其神秘的灰色進口網絡，比如通過一些影子貿易公司走私了大量美日制造的微電子芯片，強行裝在蘇30和蘇35的核控系統裡，但這種打補丁式的供應鏈極其不穩定，不僅成本高昂，而且數量無法保證。對於需要大量測試、參數調試的研發項目來說，這直接導致子系統的聯調週期一拖再拖，這也導致了蘇75的首批節點也從最初宣稱的2023年一路向後滑坡。雪上加霜的是，制裁的戰火還直接燒到了蘇75的2級和3級次級配套廠上。這些藏在幕後的工廠才是決定戰機能否飛上天的關鍵。最典型的例子就是位於貝爾格羅德的斯基夫公司。這家工廠規模不算大，但地位極其特殊。它專門負責為蘇霍伊制造鈦合金和高強度鋼材加工所需的特種硬質切削道具。在沒有先進数控刀具的情況下，鈦合金機身框架就無法被精確雕刻出來。為了維持運轉，斯基夫公司甚至在制裁期間，通過隱秘渠道進口了價值數百萬美元的德國公司特種塗層系統。但在2025年9月下旬，這家工厂遭到了烏克蘭遠程自殺式無人機的精準打擊，廠房和關鍵設備受損嚴重，直接導致蘇霍伊的鈦合金加工鏈條出現嚴重瓶頸，原型機的裝備進度被迫按下暫停鍵。同樣的命運也落在了負責高階陶瓷電容器生產的公司以及机器廠等配套企業身上。他們要麼面臨關鍵化工原料斷供，要麼在跨境袭擊中物流鏈被撕裂。可以說，蘇75正面臨着一場看不見硝煙的挑戰。它的每一次延誤背後都是俄羅斯實體制造業在制裁與襲擊下苦苦支撐的縮影。講到這裡，我們可以看到蘇75絕殺的設計邏輯，其實和C-17運輸機有着異曲同工之妙，它們都是實用主義主導下的工程產物。C-17為了功能犧牲了外觀的對稱，用最簡單粗暴的歪脖子加油口和不对稱整流罩解決了戰場上的核心矛盾，而蘇75則是為了在極度缺乏資金、技術受限的絕境下生存，把低成本、易維護作為了最高優先級。它的大下巴進氣道微型尾翼、模塊化可更換機頭，無一不是在向現實低頭的同時，努力榨取最後一絲性能紅利。這種實用至上的思維，在人類的工程史上其實屢見不鮮。不光是戰機和運輸機，在海上的移動堡壘、航空母艦身上，我們也經常能看到這種不對稱的美學。幾乎所有現代航母為了騰出一條寬敞平直的甲板跑道供艦載機起降，都把巨大的艦島掃到了一邊。這種形式服務於功能的設計，才讓它成為了真正的海上霸主。回到蘇75本身，這架飛機的前途依然迷霧重重。雖然2025年底實體飛機的曝光證明了它並非虛無縹緲的 PPT 騙局，但在失去了阿聯酋、印度等大金主的資金支持後，僅靠俄羅斯自身的財力和白俄羅斯那微薄的裝配份額，想要填平高昂的量產研發黑洞，依然難如登天。更何況，美國通過制裁打擊美國對手法案的次級金融制裁大棒，正高高悬掛在每一個潛在客戶的頭頂，讓許多原本對它感興趣的國家在付款前不得不三思。歸根結底，蘇75不僅僅是一架寄托了俄羅斯空軍復興希望的戰鬥機，更是冷戰後全球化技術鏈條徹底斷裂後，俄羅斯國防工業在寒冬中進行了一場極具悲壯色彩的極限生存測試。在形式與功能的妥協中，它能否在現實的重重絞殺下飛上藍天，還是最終成為航空史上又一個令人惋惜的紅色殘影？這一切只能交由時間來給出答案了。好了，關於蘇75的故事，今天就和大家聊到這裡。如果你喜歡本期視頻，別忘了長按點讚支持一下，也歡迎在評論區分享你的看法。你覺得這架3000萬美元的隱身戰機最終能夠成功首飛並邁向全球嗎？我是狐狸君，我們下期再見。